歌很好听啊，感谢主。我们刚才我们把这几个老师愿神纪念他们，往下走一下就可以了啊。张国立博士、徐志秋啊、李天峰、徐志秋、王志勇，再往下看，周宇、施伟啊、杨瑞、张成，还有谭健，还有杨红。下一届有杨红博士的课程，谭健师母在读他的博士课程啊，他读第二个博士。我们家一个人就读两博士啊，我们家两口子三个博士啊。那这个，所以他下一学期就没有课了，因为功课很多。好，感谢神，我们来祷告，好不好？我们起来起立，我们把荣耀颂赞归给主耶稣基督。天父，我们谢谢你，是吧？在这个神院的主日，我们向你献上赞美，向你献上感谢。我们感谢你的拣选，也感谢你装备我们来做你的工人，来侍奉你。祝福华夏福音神学院，祝福今天毕业的每一个同学，是吧？他们都是神国的精兵，是吧？让他们走到哪里都为你做最美的见证。也祝福华夏丰收华夏基督教会，是吧？对神学院的支持，祝福每一个服侍的、帮助他们的牧者、同工、弟兄姊妹与我们同在。愿你在今天得一切的荣耀。感谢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阿门。好，弟兄姊妹请坐。我们看一段经文，这段经文在提摩太前书提摩太后书第四章，我们就读两节就可以了。保罗说，我在上帝面前，并在将来审判活人死人的基督耶稣面前，凭着他的显现和他的国度，吩咐你务要传道，无论得时不得时，总要专心，并用百般的忍耐、各样的教训、责备人、训诫人、劝勉人。好，感谢主。那我用这段话来勉励我们今天的毕业生，还有我们每一位弟兄姊妹，因为保罗这是他最后的书信，也是他最后要对提摩太所讲的话。我相信不仅是对提摩太，也是对我们今天的每一位毕业生，还有我们每一位的弟兄姊妹，以及我们在视频前面的每一个来到上帝面前的上帝的儿女。你们务要传道啊，务要传道，这是保罗对我们的叮嘱。你看保罗说，我要在主的审判、主的显现、主的国度的面前来吩咐你。他这吩咐讲了五点：第一，务要传道；第二，无论得时不得时，总要专心，对不对？第三，要责备人；第四，警戒人；第五，劝勉人。这也是我们神学院每一个毕业同学，上帝给你们的托付。我们第一届毕业了136个同学，他们已经在世界各地建立了许多的教会。我们有一个毕业生在阿拉伯的国家，不仅建造了三间教会，就这两年的时间，他给上百人实习，而且他现在也建立了一个神学院啊，在阿拉伯地区建立一个第一间华人的神院，就是我们第一届的毕业生。那我们感谢神，所以我们今天当我们来到主的面前的时候，我们看到非常特别的上帝给我们的托付，就是我们建立了华夏福音神学院。那所以我要讲几个人对我的一个神学院的传承和托付。我从来没有想过我一生会建立神学院啊，来带领一个神学院。那我们加上我们今年的毕业生，我们已经有差不多我们有将近200多位毕业生了，两届啊，200多位毕业生。在整个的疫情三年的疫情中，很多的人忧愁啊，得忧郁症，忧郁症的比例增加了1/3啊，对不对？自杀的比例也不断的增高。可是那些被神所呼召出来的人，他们没有浪费这三年的瘟疫封控的时间。无论你在中国还是在海外，都是不能够自由去敬拜的地方，教会那时候都没有人了，对不对？但是我们因为有天上来的异象，所以我们开始来建立这个神学院，感谢主。那我们看到说这几个人我们要纪念，这是赵天牧师，江德森赵。那这个建造神学院的最早的这种启发或者 idea 是来自于赵天牧师。赵天牧师毕业于 Westminster 的神学院，他在那里读的他的 PhD， 然后他也在加尔文大学读完了他的历史学博士，他有两个博士啊。
那这是他是辽宁人，东北人，那他是我的老师，就是把我呼召出来，成为一个全世界传道人的人，就是他啊，就是他，最早就是他。所以我在中国福音会参与服事，大家看到那时候，赵牧师现在在天上了啊。那么他跟我说啊，中国有八大军区，他对解放军还是蛮了解的啊。那我们要建立最少八个大神学院在中国，我说八个不够，那得八十个，对不对？因为中国的军队才200万人嘛，可是基督徒，中国今天的基督徒8000万，将近1亿，那我们得多少的神学院才能训练出那么多的服事的工人呢？对不对？所以他说你要去建立，我说我不行，我神学院刚刚第一年学生，他让我建立神学院，我刚进神学院，对不对？还没有毕业呢。他说你可以，你可以在天安门广场举办民主大学，对不对？今天你也可以办上帝的大学嘛，对不对？来教导神儿女的大学。所以这是最早给我鼓励的一个人。那然后我们看这个，这是赵天牧师和他的父亲赵忠辉。那赵忠辉牧师没有上过大学，他却是世界上最著名的翻译家，他翻译了80多本将近上100本的这个神学著作。我们知道他没有读过大学，他可以翻译，是成为中国最著名的改革宗的翻译家，对不对？这是很特别啊。当然后来他来到美国，在 Winter College 读完了他的博士。唐宗荣牧师也是鼓励我建造神学院的一个老师，他认为教会一定要在神学在圣洁的根基上准确无误，要为真理竭力的争辩。我们知道他经常批评一些错误的思潮，是因为他要为真理竭力的争辩。如果教会的传道人没有扎实的神学训练和圣洁的根基，我们就会瞎子领瞎子，我们牧养的人不知道会被异端侵蚀多少。这个在这个教会的历史上，我们看到逼迫压力，政府的压力，这个不算什么。有一句话说，政府的压力就是要逼迫逼死千千异端杀死万万，因为异端会把你带到地狱里去，对不对？所以你看罗马帝国逼迫了基督教300年，他没有消灭基督教，基督教改变了罗马帝国。阿们，哈利路亚。所以今天中国对基督教的逼迫，我们可以看到有一天中国政府没有了，共产党没有了，教会照样存在。阿们，哈利路亚，赞美神。所以我们看到这是唐宗荣牧师这个，所以他也是在神学上非常这个有坚持的一个人。那于立功牧师是我们丰收华侨 教会的第一任的顾问牧师，也是我最后一个老师。他这个非常的爱我，关心我，他也在天上了。他当时就办了小牧人培训班就培训这些代职服事的牧者。他认为今天的教会不是缺乏神学家，而是缺乏那些牧会的工人牧会的工人，所以他要训练那些能够代职服事的人。所以我们的神学院最早这几期也受他的影响，当然还有刘富礼老师是我们神学院我跟杨瑞牧师的老师，所以感谢神。那么他也希望在我们神学院给我们很多的托付，还有苏文龙牧师一谈到我们神学院，他们都特别的感恩，说我们可以在疫情期间，我们没有浪费时间，我们可以建立神学院，可以装备更多的神国的工人。所以我想到了保罗在《使徒行传》26章19节所讲的一句话，他面对着这个亚基帕王的询问的时候，他在那些这个执政掌权者的面前，他说：“亚基帕王啊，我故此没有违背那从天上来的意象，那从天上来的意象。”所以华夏福音神学院是因为天上的意象，你们。哈利路亚。所以我就想，如果我们一届能够毕业100个学生平均的话，如果我们10年过去了，我们就训练1000个神国的工人，你们。所以弟兄姊妹，阿门吗？阿门。所以我讲阿门，你们要回应阿门，对不对？我一发现我阿门，你们都不阿门呢，阿门吗？当然阿门呢，对不对？如果一个教会一个领袖都不培训的话，过几年他们这个教会就不见了。教会的未来就是培养神国的工人，阿们。阿们。哎，这就对了，感谢主啊。所以我们今天从这段经文我来分享，从4点来分享，务要传道。
我对今天的同学的勉励，也对丰荣华教会弟兄姊妹的勉励。丰荣华教会是一个非常会传道的教会，你们丰荣华教会是非常会传福音的。我们每年都有100多人受洗在洛杉矶分堂，可是这远远不够啊，远远不够。如果我们一年100人受洗，我们10年才1000个人，对不对？我们100年才多少人？我们重要是培养更多的神国的工人，他们把福音传到世界各地去。按照耶稣基督他们教导，凡耶稣所教导的都吩咐他们去遵守，为他们施洗，神与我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所以这是上帝给我们的托付。我们刚才的提摩太后书第四章读到了说，务要传道，务要传道，这是一个命令啊，侍奉者终身的任务就是要完成主的使命，这是个命令的语气，而且是现在进行时务要传道，是一个坚定的信念，侍奉者要不受任何环境所影响去践行这个信念。所以我们把这个信念写在我们的三化大义像这个做主精兵的这个校歌里边啊，叫完成大使命或者践行大使命，基督美名扬，这是我们神学院要做的，感谢神。所以我们今天从4点，第一点，务要传道，我们要宣告神的旨意啊。宗马田说，对一个蒙召的人来说，传道乃是一项最崇高最伟大最荣耀的呼召，传道是呼召，没有呼召就不能传道。每一个神学生都有清楚的呼召，为什么我们要求你们入学，你们要写出你们呼召的见证呢？对不对？所以都要有呼召。所以第一点，我们从这个第一个开始啊，这个我从这个务传道这个希腊文的4个层次来讲解今天的这段经文。第一，务要传道，宣告，宣告神的旨意。那么在希腊文里边，这个传道的第一个层次叫 kerosso， 什么意思呢？是传令、宣誓、宣告的意思，宣告的意思。所以我们看到，当在马太福音第3章1到2节，那个时候有施洗的约翰出来，在犹太的旷野传道，传道说天国近了，你们应当悔改，这是一个宣告，对不对？天国近了。耶稣基督在马太福音4章17节，那个时候起，耶稣就起来传道说天国近了，你们应当悔改。我们知道，在施洗约翰讲这话天国进来的时候，在旧约和新约的中间有400年没有先知，那种沉寂，有一个人宣告说天国进了，让我们悔改。悔改的唯一出路就是信靠耶稣基督，悔改就是改变我们败坏的心思、思想和行动啊。悔改就是我们要回到上帝的面前，因为神是全能全知的，没有一个人可以否认自己是在罪中，没有一个人。所以我们要来到上帝面前，认识说这个天国近了，而且末世也近了。我们有一段经文在彼得前书第4章啊，这段经文弟兄姊妹都特别熟悉，说万事的万物的结局近了，所以你们要谨慎自守，警醒祷告。最要紧的是要彼此切实的相爱，因为爱能遮掩许多的罪。末日的来临，我们今天生活在末日之中。如果你读马太福音第24章，你一定了解末日的景象。末日在到来之前是什么样的状况呢？那个时候，对不对？有瘟疫，现在有没有？有，我们刚刚从瘟疫中减缓，没有说瘟疫就结束了，瘟疫没有那么快就结束。我们知道西班牙流感流行了100多年，欧洲死了1/2的人口，对吧？现在我们还有新冠的病毒，还有埃博拉的病毒的威胁。如果埃博拉从非洲出来，全人类可能有1/2人都得没有。埃博拉是最毒的一个病毒。那我们在病毒战争有没有？战争，俄国和乌克兰在打仗，而且不断的威胁要核武器毁了这个人类，对不对？战争、瘟疫、饥荒，这都是末日之前的征兆，我们就在这个征兆中，对不对？所以我们看到这个万物的结局近的时候，
基督徒要怎么样？要警醒自守，恒切的祷告，要彼此相爱，能够来做主耶稣最美的见证。所以我们要宣告啊，一个被神所拣选的人，就像天国的使者。天国的使者没有自己的意思，唯有宣告天国君王的意思，告诉人们天国近了，就神的国度要降临在这个地上，神要在地上建立一个公义的国度，耶稣基督完全掌权的国度，对不对？所以很多的教导是错误的，说耶稣不管地上的事儿，地上都被撒旦来做王，没有错，地上撒旦做王，但是耶稣还要掌权呢。你们不仅掌权，还有永远的掌权。永远，撒旦都是一时的猖獗，但是主耶稣永远的掌权，他要在地上建立一个属神的、公义的、上帝的国度。就像我们祷告所说：“主啊，愿你的国降临，啊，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愿你的国降临，那就是人类都归向耶稣基督。”这是我们的传道人要去做的宣告。第二点啊，务要传道。去传扬基督的福音。那么这个传道希腊文的第二个意思是 Evangelizē 的意思就是以弯接力词。我们在一段经文看到，在这个以弗所书第四章十一到十二节说，他所赐的有使徒，有先知，有传福音的，这个叫以弯接力词，对不对？有牧师和教师，为要成全圣徒，各尽其职，建立基督的身体。他拣选着五重职分要做什么呢？为了建造主的教会。我们知道主是教会的元首，教会是基督的身体，我们在神学院都读了，对吧？所以他要掌权，但是他要拣选那个以弯接力词来传福音。如果没有传福音的人，这个世界怎么能够归向主耶稣呢？所以罗马书，保罗在罗马书一章十六节说，我不以福音为耻，这福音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先是犹太人，而后是外邦人。那这是我用了这个现代的现代译本。凡呼求主名的人必定得救，可是他们没有信，怎么能呼求呢？没有听，怎么能信呢？没有传，怎么能听呢？没有奉差派，怎么能传呢？所以圣经告诉我们说，当一个人得救，需要我们去传扬福音，传扬福音。所以我们传福音啊，弟兄姊妹，这是我们一个被神所装备的人所要做的第一件事情。见到任何人都宣扬福音，来高举耶稣基督，这个非常重要。保罗在哥林多前书二章一到二节说，弟兄们，从前我到你们那里去，并没有用高言大志对你们宣传上帝的奥秘，因为我曾定了主意，在你们中间不知道别的，支持到耶稣基督并他定十字架。所以弟兄姊妹，当我们经过神学训练的时候，我们所做的，他见到你一个神学生，他见到一个牧神，看你的谈吐，你在谈什么，这个很重要啊。你说我是神学院毕业的学生，那他一定要问你来了解耶稣基督的事情，对吧？你一定要有一个改变。你神学院毕业了，你还见到别人谈的都是世界的事情，他觉得你好像没有经过神学院的学习，他对你的要求是不一样的。我有些老朋友有一段时间这个经常批评我说我只要有我在就开布道会，那我一去他们就说，哎呀，以后咱们开 party 不要请伯利来，他一来就时间都被他给抢走了，就开布道会。那我说这不怪我呀，因为每次我一来你们就见到另类，跟你们不一样，你们就会问，哎，你怎么就信主了呢？你信主也就罢了，你怎么还做传道人了呢？用一个叫魏京生的一个老朋友说，你怎么入教门了呢？这个词儿听着挺奇怪啊。那我说，哦，那你想听啊，那太好了，那我们就说呗。那我就讲我的见证，我怎么信主的，因为你们要听嘛，对不对？这个是我们学的，这是我们的专业，这是我们的职分。如果你问别的，你很专业，这个你不专业，那你白毕业了，对不对？你神学院就没有毕业嘛。所以我们要不以福音为耻，不以福音为耻。有的人信了主了，他虽然不说以福音为耻，但是他却不敢说自己是基督徒，因为他跟世界的人没什么区别，他敢说自己是基督徒吗？
如果一个神学生也说 也是到外面不敢说自己神学院毕业了，那说明你的世界观没有改变，你的人生观没有改变，你的价值观没有改变。所以一个人信了主了，他首先他的价值观改变，他敢于高举耶稣基督。我有时候这个来到教会的时候，早晨礼拜天，我看到有一群弟兄姊妹，他们早早的来在门口举耶稣的牌子，你们看过没有？看过的举手，有多少人看过？好，请放下。多少人去举牌子举过的？不是在教堂里边举，要到外边去举，对不对？到丁胖子广场去举过的举手，有没有？我们教会不多嘛，对不对？当然我们住的离那儿远，我们就王弟兄还有王姐妹都姓王哈，就去丁胖子广场去举耶稣 follow 耶稣 follow Jesus， 有没有？这个很了不起啊，弟兄姊妹。你可能在很多的这种政治正确的地方，你会被人家攻击。你在今天这个时代，当你要敢于高举耶稣的名，你可能会被攻击、被误解。这个就是为主做见证，这就是传扬福音，这就是不以福音为耻。因为这福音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第三，我要讲到务要传道，又要做主美好的见证。这希腊文的第三个意思，这个传道的意思叫 Martin Will， 什么意思呢？见证或者见证人 Martin Will。 那么我们看这个见证人做见证，还有一个词，见证人是个殉道者的意思，也是见证，也是 Martin Will， 用一个希腊文的词。我们知道施洗约翰来是为光做见证，这个光就是耶稣基督。他说那个后边来的比我还要大，我连给他系鞋带都不配。那么撒玛利亚妇人在耶稣基督在那个叙加的水边给他传福音的信主以后，他就走出去向全城说，我看到了，我看到那一位，那就是以色列的先知，那就是拯救人类的弥赛亚。所以他就为主做见证。圣经怎么说？约翰福音第四章说，全村的人都信了耶稣。这就是见证见证。所以弟兄姊妹，我们可以为主做见证吗？如果你能够为主做见证，一定是你有圣灵的同在和圣灵的充满啊！你靠你自己的肉体，你不会，你也不敢为主做见证的。当耶稣基督复活的时候，门徒们在耶路撒冷问耶稣：“主啊，你复活以色列，你复兴以色列是这个时候吗？”主没有回答这个问题，主是让你们做见证。主说：“你们要等候，等候在耶路撒冷，等候圣灵的降临。”当圣灵降临以后，你们必得着什么？什么？大点声，能力。我们的能力很多，对不对？我们工作有能力，我们赚钱有能力，我们吃饭也很有能力。可是圣经说，你要为主做见证的能力，不是这些肉体的能力，对不对？圣灵降在你们身上，你要得着能力，并要在耶路撒冷和犹太全地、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就是做我的见证人，做我的见证人。在《使徒行传》，我们看到第23章的时候，耶稣基督跟保罗说，保罗那时候又被押到罗马了。当夜，主站在保罗的旁边说：“放心吧，你怎样在耶路撒冷为我做见证，也必怎样在罗马为我做见证。”明白？所以今天我们过去在中国怎样为耶稣做见证，今天我们在美国也要怎样为耶稣做见证。今天你在美国为耶稣做见证，你也怎样将来回到中国为耶稣做见证。你在美国做见证，你顶多受到一些极左的攻击而已他顶多骂你语言上怎么样，他不敢把你怎么样，美国是个法治的国家。可是你回中国，你要愿意为耶稣做见证，你可能有牢狱之灾哟，有危险啊，对不对？那我们那个现在国内好多的传道人，王怡牧师、曹三娘牧师、张展姐妹，那好多的包括刚刚释放的胡世根长老，他们都是在国内勇于说自己是基督徒，我们就不停止聚会，为此他们要付出牢狱的代价呀，对不对？王一牧师被判了9年，为了什么？
为什么？就为了为主做见证，见证自己是基督徒，见证要传扬耶稣基督的福音，见证我们要建立一个有爱心的、有怜悯的、有公义的教会。所以弟兄姊妹，无论在哪里，我们都要为主做见证。所以保罗在腓立比书说，我只有一件事基督徒不能那么多事，只有一件事，这件事是你生活中的首位。你们生活中的首位，就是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向着标杆直跑，要得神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召我来的奖赏。这个召是靠耶稣的呼召，呼召我们的奖赏。你们，所以弟兄姊妹，见证的力量非常之大，见证力量非常之大。那么见证主要三部曲，你要记住，今天你要学会做这个见证啊。第一个，你信耶稣前的人生；第二个，接受耶稣基督的经过，这很重要；第三，信耶稣之后的改变。你们，你讲，你就一分钟可以分三部分讲，你三分钟也可以三部分，你三十分钟也可以分三部分讲，你一个小时也可以三部分讲。所以我们要围绕这个重点啊，你一定要讲。最重要是你接受耶稣基督的经过和后来生命的改变。那我们有人不会讲，一讲信主之前，那公司总裁管理多少人啊？我们全福会搞见证的时候，经常会讲那个人啊，给他半个小时，他25分钟讲他过去的那了不起的事情，然后等到你说哎呀时间到了，他说我刚开始啊，对吧？我们会常常听到这种事情。我记得有一年我在台北讲见证，在崇光，叫什么？什么百货呀？搜狗叫什么？这个百货哈，百货商店，12楼，那能坐1000多人。我要讲到之前，有一个讲见证之前有一个全会的副主席找请我吃饭，他说伯利弟兄，你会讲见证吗？我还挺谦虚，我说还真的不太会。他说你这样，我教你，就三点，就这三点。信主之前，你是一个天门的学生，北京大学的学生，靠自己奋斗的。信主怎么信主的？逃亡的时候，人生找不到出路，信主了。信主以后的改变，把自己奉献给上帝。哎，这个写得很好啊！你看他说得非常清楚。所以我们很多弟兄姊妹为什么讲见证讲不到点上呢？就老讲自己的荣耀，自己多么了不起。那你那么了不起，别人学不来啊，对不对？你说马云，说我世界首富，中国首富，那我们学不来啊，对不对？可是你的罪我们知道，你的罪我们都知道，对不对？你像刀郎，对不对？刀郎现在唱那歌你学不来啊，人家现在点击率一下子超过50亿了，马上到55亿了，55亿全世界第一了，就短短的这几天就已经这个样子，那我们学不来。但是有一点，我们可以见证我们失败的时候，神怎么把我们扶持起来的，把我们带领起来的，这个非常的重要。所以提摩太凯勒说，你怎样才能有效地传达基督信仰给周围的人呢？他说首先你当以一种自然的、不做作、不强迫的方式来告诉你是基督徒，能表明自己基督徒的身份，这个不容易。现在基督徒在世界就像地下党，不表明身份的，因为不敢，第一个自己没有见证，第二也不愿意把福音传给别人，觉得这个人还有一种，就是干脆这人反正下地狱吧，跟他谈也没什么用，一种属灵的骄傲，这都是错的。我们要见到任何一个人，我们都要把他当作一个传福音的对象，对不对？那今天蔡师母来了，我当时我们在一起服侍，在一个教会，但是我们教会有个秘书叫黄华，你还记得吗？记得哈。好，那特别有爱心，经常帮助我们订午餐呐，干什么？后来有一天我从这个德州坐飞机回来，那时候读书布道非常的累，我那个身体也不是特别好，我就在飞机上就打喷嚏，你知道飞机上打喷嚏是最讨厌的。坐你隔壁的人那就非常害怕，你知道吗？我就戴口罩，然后就不断的流鼻水。旁边这个坐着挨着我是一个中国的人，中国一个女人，中年妇女坐在我旁边，她倒蛮有怜悯心的，她不断的给我递纸，我就不断擦，不断擦。
他纸还挺多，我就擦擦，他说，哎呀，你呀，你这个身体呀，你这干嘛累成这个样子，你得注意休息，多吃维他命 C 啊，对吧，跟我说说完了，后来我说我你到德州干嘛，我说我来就是一个教会请我来布道来了。哦，他说你是基督徒啊，哇，立刻就离我远一点，纸也不给我了，他不给我照样打喷嚏，对吧，哎，他也不给我纸了。我就看他，我说你是不是对基督教有偏见，他说当然了，我从小在教会长大的，我还查经班的主席，我现在信佛了，不信基督教了。我说为什么，基督教没有爱心的，基督教都是爱都说在嘴上的，基督徒很虚伪的，像佛教徒都真诚，对吧，你基督徒你不吃肉试试，我们就能不吃肉，基督徒你没有几个三点钟祷告的，我们三点钟起来就是念经，对不对，哎，他行为上说的挺好啊。那我说哦，那你可能就是，我说你有没有想一个问题，为什么今天让一个神学生坐在你的旁边，他知道，他说你说我是丢失那只羊吧，我说对对对，一百只羊丢了，今天这个飞机，我想你说这世界一天飞多少飞机，怎么就咱俩坐在一起，三个小时你逃不掉我也逃不掉，咱俩必须面对，对不对，而且就整个飞机是咱俩中国人说中文，对不对，那你怎么办呢，他说那你什么意思呢，我说你要回到主的家中，我就开始给他讲我的见证，我没有论断他，我就说其实很多人都会有些疑惑，这很正常，但是你最后还要回到神的家中啊。我说我给你讲一个人，这个叫林语堂，林语堂就是啊，他是牧师的儿子，从小啊接受圣经的教导，对不对，后来他长大了，他留学了，他觉得哎，这个圣经太简单了，这66卷书他都滚瓜烂熟，他想学更深奥的玄学或者哲学，所以他就去寻找佛教，因为佛教的经典太多了，你圣经才这么66卷书，他可能有6660多个经，你搞不清谁是谁的，他觉得那很深奥，他就去佛教，他学了也觉得没什么意思，这人天才，他又开始寻找道教没了，他又寻找伊斯兰教，后来他寻找印度教，他把全世界的宗教都学了一遍，到老年，当然他写了很多书，我有林语堂的差不多全部的收藏，都1930年出版的，有的都是善本，可能都找不到，我都有。林语堂五国五民，对不对，大家都知道著名的著作，那林语堂到晚年的时候他又写了一本书，这本书叫信仰之旅，什么意思，就在信仰的里边他走了一圈，他走一圈他写了一句话，他说我又回到耶稣的家里边，回到耶稣的怀抱，当我走人生快走过去了，我的智慧也最多的时候，所有的宗教我都了解了，可是我发现还是耶稣是唯一的道路真理和生命，他是真理，你们，所以林语堂说所有的宗教都会在人忧愁的时候能够帮助人，可以说所有宗教好像都有点光亮，像一只蜡烛，但是耶稣是太阳，当太阳升起来的时候蜡烛可以吹灭了，这是他晚年信仰之旅他说出的肺腑之言给每一个人。所以弟兄姊妹，就那天我跟他说完了，哇，他愣了，他说哎，你真是神派来的人啊，你的见证我都不信，我说我在中国逃亡啊，然后被追捕啊，然后逃到美国，在中国遇到一个农村的妇女向我传福音，然后来到美国，我这个得病啊，上帝医治我，我说了他都不信，他都不信啊，然后他来到洛杉矶，我们俩在机场就拜拜了啊。我说要不要我带你回家，我的朋友。他说我有人接我，这个我的家人在这儿，我妹妹在这儿。结果我的车告，我发现接他的妹妹就是我们教会的这个秘书黄华。第二天他来到我们教会，当我们呼召的时候，他流泪走到上帝的面前。悔改，重新回到上帝的怀抱，然后他上台讲见证，他说我回到我的妹妹家，我刚坐到茶几喝杯茶，晚饭还没有做好，
他家的茶几上放一本书，写的《逃离中国》。我看上面的照片，就是坐在我飞机我旁边那个人，底下写张伯立柱。哎呦，他说真是神找我，我就那100只羊最后的一只啊，让你通过他把我找回来。他说世界哪有这么巧的事情。他就说哎，这个人坐飞机坐我旁边，然后他妹妹说那是我牧师。所以弟兄姊妹，我们要为主做见证，无论得失不得失，无论在哪里，你都要敢于为主做见证。你们也敢于为主来殉道，你只要为主敢于殉道，世界没什么可怕的。我常常想到人的死法，摩西说我们的生命是70岁，强壮到80岁，对不对？现在在强壮，医疗好了100岁，怎么样呢？无非劳苦愁烦转眼成空，我们便如飞而去了，这是正常的。 不是正常，每一天你听到，我昨天音乐会结束了，我还没等回家呢，我一打开手机，一个在佛罗里达我不知道时候认识我的一个姐妹发给我的短信，我都无法读这个短信，她的婆婆和她的女儿在国内自杀了，就在昨天自杀了。奶奶和孙女，孙女27、8岁，去美国留学回去的，就自杀了。你看人的生命的脆弱，对不对？所以我们做主的儿女的，做传道人的，真的要把福音传给每一个有需要的人。我回去我都无法入睡，我就给他发短信安慰他，因为那边已经很晚了。第二天早晨3个小时在电话中，我来辅导他，就昨天礼拜六的早晨帮他，他就跟我说哭啊，叙述啊，叙述啊，走不出去的。弟兄姊妹，人的生命很脆弱的，就你100岁能怎么样？人各种死法，对不对？你看有病死，车祸死，自杀死，当然还有的这个寿终正寝都要死。什么死最荣耀？为主而死。你们，所以保罗最明白这个真理。保罗说我活着就是基督，我死了就有益处，什么死都不如为主殉道荣耀，因为那个是耶稣基督最喜欢的。当你读圣经，你读启示录，你会看到在耶稣基督的施恩宝座面前，对不对？那些被杀的灵魂在这边昼夜的呼喊，主啊，你要为我们伸冤到几时呢？所以那是在主离主最近的一群人。所以没有任何的死比殉道更为荣耀的死亡。所以很多的这个属灵的基督教的这些先贤们，他们懂得这个意思，所以他们可以面对斗兽场，他们可以面对狮子扑过来，他们视死如归，他们唱着赞美的诗歌，他们就在火星里边，他们就像火一样的飞翔，他们知道那最后的奖赏是在耶稣那里。所以马丁威尔就是要为主做寻道者，没有任何的惧怕，因为人都会离开世界，哪一种离开最好？没有一种离开比为主寻道更为荣美。一个人敢于为主寻道，那就是最高的见证，那个人就再没有什么惧怕的了。还有什么惧怕的呢？感谢主，哈利路亚。所以我们感谢主，做见证的代价轻的，放弃自己的爱好专业，重的为主殉道，像历代的圣徒。你们无论轻重，都是上帝的奖赏，都是上帝的拣选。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为什么我常常要为中国祷告啊？昨天音乐会我都不会忘记为齐齐哈尔的孩子们祷告，因为那块土地每一个人他都牵动我的心。不管今天人们对中国人多少的误解，你现在打开网络管中国人叫支那人啊，管我们东北人那就是中国的烈性民族最低劣的河南人啊，就像文艺界说刀郎一样，你知道吗？反正总而言之，中国人是最歧视人的。可是对我来说，无论是东北人、河南人、上海人，他都是我的同胞，我都要爱他们，用基督的爱。如果用我的爱我是不会的，但用基督的爱我必须爱他们，因为基督的命令，对不对？所以保罗在
罗马书第九章一开始他说，为我的弟兄，我的骨肉之亲，即使我自己被咒诅与基督分离，我都愿意。他的同胞对保罗好吗？不好吗？他的同胞打他，关他，用石头用棍子打他，想要杀他，对不对？谩骂他，诬陷他，假弟兄，很多的。但是保罗最后说，为他们即使我自己被咒诅与基督分离，我都愿意。他爱同胞，是他来自肉体的爱吗？绝对不是，是来自于神的爱。你们哈利路亚。所以我们要见证的中心是什么？就是基督耶稣，就是见证耶稣为我们的罪钉死在十字架上，就是见证耶稣的宝血洗净我们的罪，使我们成为新造的人，就是见证耶稣第三天复活了，成为人类唯一的希望和救赎。弟兄姊妹，我们要敢于见证。你要是敢出去在任何的环境说你是基督徒，一个小的要求，如果你开 party 一帮老同学，你可以说我们要不要一起做一个祷告，谢饭祷告就可以，有没有？很多我们都不敢哦，敢吗？基督徒如果到一些非基督徒中间，如羊进入狼群，不要说在中国，今天在美国，在大学，哈佛、耶鲁，你在这大学校园，你吃饭，你说我们要做一个祷告，如果你是大学老师，可能你这个教职都不保，有可能啊。但是那些敢于就在那时候说我就要祷告，我就要见证，我是基督徒，你不要我做大学教授没有关系，我做耶稣基督的精兵。哈佛大学不让我教了没关系，进入华夏福音神院读神学，你们有什么关系？哎，你神学院，你说你是学校，过去我们觉得哈佛、耶鲁、普林斯顿最好，我在普林斯顿待四年，对不对？后来我发现最好的学校是神学院，那里边有爱，那里边有真理，那里边有救恩，那里边有生命的成长，那里边知道你是罪人。你们，我有一天在哈佛大学，我们200多个人开会，在校长家。你知道这个大学的校长啊，那个他家的餐厅啊，就是啊一个尊贵的地方，就像美国白宫有餐厅，到那儿吃饭就是一个国家级的吃饭，在那里吃不是简单的吃饭，他有餐厅的。哈佛大学校长家有餐厅，我们200人就要用他家的餐厅，他不好意思不给我们，他就躲了。然后二楼那写着职务，就不能上二楼，那是私人的地方。一楼的餐厅给我们用，我们200多人那天请了两个讲员，当然轮不到我了。第一个叫 Nancy Pelosi， 大家知道美国的议长，那时候他还不是议长呢，那时候他是中国问题的中国委员会的主席。第二个讲员更有名，叫马丁路德 King， 马丁路德金，再加上他的名字，是个女的，是他的外父，马丁路德金牧师的师母。两个人讲演，没有提一句上帝，没有祷告。我那天对马丁路德金的太太很失望，我说这马丁路德金怎么娶个不信主的太太呢？那奇怪吗？他那因为他是一个20世纪最伟大的10个殉道者之一啊，马丁路德金，对不对？他怎么太太都不讲耶稣的名字讲演？我很失望啊。结果要开饭了，饭都头台上来了，美国人就先是沙拉，然后正餐，然后再是甜点，对吧？上来之前有一人跟我坐一个桌，他调侃我，他声音很大，他本来说话就声音大，说哎，我们今天有个牧师在这里哦，我们要不要做谢饭祷告哦？其实他是调侃我，他开玩笑，这人叫乌尔开西，他声音很大。那有人就议论说，哎，我们这里边有回教徒，我们这里有佛教徒，我们这里有无神论者，为什么要祷告？我不管他，因为有人提议，我就站起来，我说好，让我们低头来做谢饭祷告。我嗓门更大了，我亲爱的主耶稣，怎么样啊？我一祷告，祷告半个小时，他们什么菜都凉了，你知道吗？哇，我祷告，好多人在哭，很多天门的学生流亡出来的，那圣灵触动他们，他们流泪哭，跟我一起阿门，哈利路亚。我就在哈佛大学，我就高举耶稣的名，我就为耶稣做见证。今天来这个聚会，有一个天门的学生成为了牧师，这就是圣灵让我们做的见证。你们，
你呢？哈利路亚，你敢不敢在老同学吃饭的时候，管你什么局长部长，对不对？像我的同学现在要做正省级的什么啊，正厅级的祷告见证，对不对？我把我们那个音乐会都发到我们同学圈去了，那同学里边全是干部啊，他们有的可以翻墙上墙来参加我们的音乐会，明白？感谢主。所以我们要见证耶稣基督是我们生命的中心。最后一点，务要传道，去教导那些能教导别人的人。那么希腊文的传道这个词最后一个意义是 didasmo， 什么意思呢？ didasmo 就教导的意思嘛，教导。所以我们看一段经文，这段经文是提摩太后书的二章一到三节，保罗对提摩太说，我儿啊，他是提摩太属灵的父亲，你要在基督耶稣的恩典上刚强起来，你在许多见证人面前听见我所教训的，也要交托那忠心能教导别人的人。你要和我同样受苦难，好像基督耶稣的精兵，你们。所以神学院我们教导了你们，你们要教导别人。像我今天在座的老师，我施伟、杨瑞啊，这个谭健，还有我们今天我们神院的老师没有来的徐志秋、王志勇、李天峰，他们这些教授、这些老师都是经过神院教导的。没有进神院之前，可以说我们什么都不知道，对不对？可是我们经过了教导，我们要去教导，今天教导你们。那你们呢，要教导别人，把你们所学的教导给你们教会的弟兄姊妹和你遇到的每一个人，你们，这才成为基督耶稣基督的精兵。所以我们在教导上，我们要正确教导的重要性，我把它归纳五点。那第一点，第一点我们看，帮助信徒一代又一代的扎根在神的话语之上，系统了解上帝的救恩计划，对不对？如果我们今天的孩子们能够被我们教导，一代一代的，亚伯拉罕教导了以撒，以撒教导了雅各，雅各也教导了他的儿女们约瑟他们，让他们知道他们是亚伯拉罕的后裔，对不对？那等到以色列人也知道他们是大卫的子孙，所以他们要了解他们的信仰，一代又一代。你看到台湾的弟兄姊妹多少一代又一代，你问他都第几代基督徒？你温州，咱们教会，咱们温州来的弟兄姊妹，你问他，哇，有的名字很奇怪，有一个人叫道德，姓陈，叫陈道德，你一听这就是基督徒的孩子嘛，对不对？一问他第三代了，我们还有个学生，原来在丰收神学院的，叫真理，牛真理，这一看第四代了。然后他的哥哥叫牛道路，牛真理、牛道路、牛生命。然后一叫传道叫牛传道，一叫牧师牛牧师，真牛啊！你这个，你看他这个姓的多好，这名字起的都有属灵的意义，对不对？有的叫约瑟，啊，有的叫雅各，啊 ，James， 有的叫 David， 大卫。我们今天大卫最多，对不对？也有像我叫约伯，啊，这不是我起的，老师硬加给我的。每个人你会看到他的属灵的传承非常的重要，你要一代又一代的。有人问我小孩几岁可以受洗，我说明白救恩就可以受洗，为什么一定十二岁？就是从己派的观念，对不对？你为什么你小孩子小的时候你让他去学钢琴他懂吗？你让他学小提琴他懂吗？你给他送私立学校他懂吗？他不懂，但是他那时候他父母为他做决定，以撒要为雅各做决定，亚伯拉罕要为以撒做决定，对不对？父亲母亲可以为孩子，既然我们的信仰这么好，我们应该从小就让孩子坚守这个信仰。所以这个改革最后改的一定要十二岁，没有，圣经从来没说一定十二岁啊，没有，你最后圣经找出十二岁没有？耶稣基督从小就受洗了，对不对啊？不是，耶稣是三十岁，可他从小就来到殿中啊，他来到殿中，他的身量一起成长，和他的这个灵命一起成长。所以弟兄姊妹，教会的一代又代很重要啊。第二，帮助信徒生命更新，将信仰活化出来。就是我们的信仰是生活，信仰不是我们的啊一个理论，
不是我们的摆设，是生活，要把它活出来。第三，教导信徒要改变自己，具有全备的圣经世界观，这很重要啊，圣经世界观。今天我在车上跟师父还说，基督徒有圣经世界观的基督徒在美国西方教会只占6%，知道吗？什么叫圣经世界观？就完全按照圣经的观念来看世界。所以弟兄姊妹，非常非常重要啊！教导信徒，第四，可以以真理为真理争辩，阻挡异端对教会的侵入，赤守教会和信仰中的纯正。就纯写错了啊，纯净的纯，这个纯正非常的重要。所以教会为什么要教导？如果你没有经过神学的训练，你很难来抵挡异端。现在什么新天地、东方闪电、摩门教，你知道错在哪里？你也说不出来。耶和华见证人都说不出来错在哪里。当你读了书了，你就知道错在哪里，对不对？我们有正统神学的研究这门课啊，对不对？第五，教导信徒一生专注主的大使命，使福音广传。所以弟兄姊妹，感谢神。那今天这个我的四方面的分享就结束了。我盼望同学们能记住，也能够把福音传出去，让人知道你已经在华夏福音神学院毕业了。我在神学院毕业的时候，刘福礼院长跟我说，愿有一天，你成为我们神学院的荣耀。我说，我也永远记着神学院对我的教导，神学院是我的荣耀。在我们生命中，总是有老师来帮助我们，我们总是在生命中不断的成长，去教导别人。所以这个基督教，我们的信仰一代的传承下去，我们才能够这个纪念神。为了办这个神学院，我本来不想读博士，我就12年才把它读完。我读了12年啊，所以这是我毕业的时候，校长在这个这是谭建照的，把快递要给师母啊，他照的。那是毕业典礼的时候，那是我们林肯 Christian University 第75届毕业生，我是第75届毕业生，这一届就毕业了我们5个博士。毕业了大概有500多人，神学院只有5个博士毕业啊，其他都是硕士和学士。那这是我们，你看这是19年啊，那个多快乐啊！我那个毕业的时候能够体会到，中国有句古话叫“金榜题名时”啊，哇，洞房花烛夜，金榜题名时，哇，真的是喜乐，非常喜乐。那一天我都被圣灵充满，也终于毕业了，要毕业了都快60了，你知道。我就想到中国有一篇文章叫《范进中举》，读过没有？谁读过《范进中举》？哇，你们都读过，那感觉一样。不过我没疯啊，我没疯，我还比较理智啊。感谢神，所以为此我们装备自己，就为了训练神国工人。如果我没有拿到这博士，我不可能建立神学院。神学院的老师都应该是博士毕业，才能叫硕士或者学士。所以当然我们以后会有硕士，会有博士课程，所以我们老师要求一定是有博士毕业的。那这是我们去年的毕业典礼，前年的毕业典礼，我们第一届的毕业典礼。感谢神，愿神纪念啊，愿神纪念。好，这是我们的华夏福音神学院的校歌啊。我们看这个字写的漂亮啊，这是王羲之替我们写的啊。华夏福音神学院校歌，三化大意象，华夏福音光，献上做活祭，耶稣是榜样，操练敬虔是圣经做灵粮，师生同携手，主爱里成长，真理束我腰，圣灵导前方，信德做盾牌，精兵复合场，牢记大使命，基督美名扬。你们好，诗班唱得好啊，大点声，我们再把这首诗歌唱一遍啊。来，我们请后边的同工给我们放这首歌啊，在精兵前行，要改成我们华夏，我们一起起立吧，一起来唱首歌，大点声。三化大意象，华夏福音光。
这样，请同学们到前面来。我们请老师到前面，弟兄姊妹，我们一起站立。我们举手为他们祷告。大家到前面来，就这几排跪在这里，我为你们祷告。好，就这三排就可以。来，后面都到前面来。老师到台上来，按手为他们祷告。弟兄姊妹，我们举起手为他们同学们祝福来祷告。来，我们祷告。哈利路亚。我们一起来，天父，我们谢谢你，感谢你拣选我们每一位，主啊，当他们离开这里的时候，他们要奔赴何场？就像这首诗歌所说的，我们要牢记大使命，让耶稣的美名来传扬。哈利路亚！使用我们每个同学，主啊，当他们啊，真的是被你呼召，被你所拣选，要带着保罗的心智，主啊，走出去建造你的教会，传扬你的福音。哈利路亚！赞美你，让他们在黑暗的时代为你发光，赞美耶稣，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宝贵的名，阿门，哈利路亚。哎，还有没有麦克风？来，请啊，麦克风拿一个。请那个杨牧师给我们祷告。是的，主，我们将这一期毕业的每一个神学生交在主你的手上，主啊，这是你所精挑细选，属于你的仆人，是属于你的精兵。主啊，他们完成了神学院的课程，这只是他们迈出的第一步。主，我们知道在前面有更大的使命，有更大的托付在等着他们。主啊，我们知道他们在前面的路并不孤单，因为主你永远与他们同行。主啊，真的是求神你带领这些神学生弟兄姐妹，主啊，继续奔跑天路。主啊，带领他们在各自的领域，在每一个合场来发光发热，能够将你的福音传给更多的人。主啊，当他们离开神学院，主啊，让他们在今后的生活当中越发更多来经历你，越来越明白你的真理，越来越感受到你的信实。
主要带领他们，使用他们，让每一个人都成为你福音的管道。祝福这些弟兄姐妹，保守他们前面的道路，主要让这些人真的是为主你的教会，为主你的国度大发热心，让他们能够成为更多人的祝福。感谢你，赞美你，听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 Amen Amen Hallelujah。主耶稣，我们的心感谢赞美你。是的，主啊，我们在这里奉你的名祝福所有跪在你面前的同学，还有在网上的毕业的同学。哦，主啊，是的，他们不但是你从万民中拣选出来，主啊，他们这两年来也把他们的时间、他们的生命、他们的一切都奉献在坛上，完成了这两年的课程。主耶稣，你知道他们的心意，所以我们现在奉耶稣基督的名祝福他们。主啊，当你把他们打发到世界每一个不同角落的时候，主啊，把勇敢的心放在他们的里面，用你的圣灵大大的恩膏，主啊，让他们就像今天所说的一样，务要传道，主啊，至死都忠心，务要传道，并且都不怕任何的环境。主啊，我们把他们都像种子一样撒在不同的地方，求主从他们的身上长出30倍、60倍、100倍的果子。主，我们的心感谢赞美你，谢谢你这样的爱他们。主啊，我在这里要为这个神学院继续的祷告。主啊，就像你所赐给我们的意象，主啊，让我们在这个三化的意象上继续的往前。主啊，求你使用这个神学院能够来得着更多中国的基督徒。主啊，我们的心要来呼求你，主啊，让更多的中国基督徒真的愿意把自己献献身在你的面前。主啊，为着前面这么大的使命，特别你在美国要带进这么多中国的灵魂，主啊，我们就向你呼求，主啊，求你兴起更多更多这样的种子，兴起，求你兴起更多这样的见证人，愿意把自己献身，主啊，让更多更多中国人来归向你，让更多中国人成为各地的领袖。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亲爱的阿爸天父，我们来为着这些你拣选出来的你的精兵来祷告。主啊，你的圣灵要此刻大大的浇灌每一位神学毕业生，包括在网络上的，你的圣灵大大浇灌他们的时候，按照你的应许，让能力与他们同行。主啊，他们所到之处你都与他们同行。亲爱的恩主，你要在他们身上而来浇灌你的话语，你将你的话语制作在他们的生命中，成为他们生命的力量，也成为他们里面源源不断的活水的江河，来洗涤这个污秽的世界，来浇灌那些干枯的灵魂。亲爱的恩主，孩子也求你来祝福他们，给他们勇敢的心，扩张他们的帐幕，他们脚踏之地都是你赏赐给他们的领地。天恩主，你要与他们同行的时候，你要拣选他们每一个人，无论在夜晚还是在白天，你来保守他们的平安，也保守他们的圣洁，好让他们正是相交在光中，成为那荣耀的见证，成为教会荣耀的见证，让他们所在的教会以及他们将要开拓的教会高举耶稣基督，在这弯曲背逆的时代成为明灯闪耀。主，你与我们同行，这是一切的保障。谢谢主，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亲爱的天父，感谢赞美你，感谢你拣选了这么多同学，感谢你与这些同学同在，在这近两年的时间里面帮助他们克服很多的困难，无论是个人生活上的，或者是身体上的，或者是家庭里的，主啊，让他们能够完成学业，主啊，就求你继续与他们同在，让他们能够勇敢的踏进约旦河，主啊，你就会为他们开路，主啊，让他们能够成为你的精兵，主啊，能够从各样见证人那里学到的东西，把这些学到的知识能够传递给其他的能够教导别人的人，主啊，为主培养更多的精兵，感谢赞美主，主啊，就求与求你赐他们力量赐他们智慧，主啊，为主做美好的见证，感谢赞美主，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
好，请起立，我们用主祷文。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父的，直到永远。阿门。哈利路亚。